就是说话，做运营哈，多数岗位是需要天天和文案去打交道的。比如说这个新媒体小编是吧，内容运营啊，策划编辑等等，甚至于活动运营啊，你经常策划活动也需要编辑一个标题哈，主题是吧，副标等等，一天要写好多标题。所以说运营人做文案如何说不是问题，那么如何天天变着花样说才是最大的一个问题。这一点我是感同身受的哈。那么比如说哈有关简历攻略的文章哈，我在网上搜了一下，有很多哈，我百度搜一下，那你能整理出上千条的一个标题来，内容都差不多，都是简历怎么写的一些内容哈。但是你这上千条标题里面参差不齐，比如说最典型的，学会这3招助你成为简历达人啊。再比如说这个第2条，这个资深 HR 教你写靠谱简历。甚至于网申简历系统大揭秘，你的简历值几分是吧？还有的简历如何写出彩等等等等。那么我会把这些标题哈一一摘出来，然后我着意去小范围去试。那么我试错之后哈，比如说我在微信上试啊，我在这个朋友圈里试哈，甚至于在 APP 铺上试哈。那么我试错之后啊，通过数据发现这些文案效果基本上都在一个档次上。那么所以说他们属于一个级别哈，我给定义为它都是副星级的哈。这也是说很多人他去试文案，他基本上试不出什么差距来。基本上比如说8%的一个点击哈，那个是8.5%的一个点击，基本上就在一个小范围的一个差距，那其实是试不出什么东西来的。就是为什么试不出东西，就是因为它文案切入的角度哈都一样。那么它只是一个文字的一个描述哈，一个差别哈。那么你拿这些文案试，那你根本就是个毛哈，是吧？所以说，而且哈，有些文案它切入的角度它都是错的，是吧？以自我为中心。比如说，试想一下，除了这个做简历生意的哈，那么求职者谁会想成为简历达人哈？简历值几分，它有什么用处呢？那么后来哈，我就开始琢磨这个简历攻略类的这个文章标题怎么写才能拔高力度。那么下面哈是我的简单的一个演绎的一个过程哈，我简单的一个描述一下。那么首先呢，我想到了写用户的一个刚需。那么一般人写简历，他都是为了求职，那么他求职的目的就是为了拿到 offer。那么所以我这样写哈，看完此篇简历，技巧能拿更多的 offer。那么当时效果不错哈，原来的那些标题它比如说是8%的点击，那么这个标题它直接给我提高了6%，那么8%到14%，这是试出了一个差距是吧？那么这样的标题，那么我变着花样啊，我用了好久。那么然后呢，我再从用户的一个痛点角度切入。很多用户投简历哈，基本上他是石沉大海的，咱们找工作都有经验哈。那么我先把用户的痛点描述出来是吧？我在他伤口上撒点盐是吧？然后再告诉他解决之道。那么于是我又得到了一条文案，就是说第2条，你的简历之所以石沉大海，是因为简历上出现了这些问题哈。怎么描述无所谓，你把这个意思表达到了是吧？其实这更贴近用户的一个实际需求哈，文案效果直接又提升了，比如说3%。那么有一天哈，我忽然又想到了一个故事是吧？在做沙龙的一个时候啊，嘉宾做了一个有奖活动，说是呢第一个举手提问的人哈有奖品，所以哈我对奖品是很热衷了。当别人都举手的时候，我站起来直接提问，我绕过了举手的一个步骤。那么我们都知道哈，这个漏斗原理，少一步它就会多一些成功哈。那么我当时太聪明了哈，奖品直接就归我了。那我就思考了是吧？投简历与拿 offer 之间，它还有一段距离。那么写好简历的最直接的一个目的，它是什么？经过一番思考啊，我终于找到了。那么他肯定是他希望能接到更多的一个面试电话，是不是？那么我简历投出去了，接到面试电话，这是他第一的一个需求。那么所以说啊，文案我又改成了这个样子，就是看完此篇简历技巧，能接到更多的一个面试电话。那么这个力道上哈，比上一个文案的效果，它又提升了3%、4%。那么最后哈，我用了一个文案的一个技巧，我不写用户得到的，我写用户失去的。那么因为据说哈，业界上有一个框架效应哈，写失去的东西更能激发用户的一个情绪，所以哈，我又改了一个标题，就是你的简历因为这些问题而错失了很多面试的机会。
那么错失这个词很有力度哈，直接它又是一个很小幅度的一个提升。那么就这样哈，不断的去思考推演下去，从不同的角度写同一篇简历攻略文章，那么你能推演出比如说20条30条攻击力特别强的一个文案，那么你再变换点花样哈去描述一下，那么在校招旺季的时候那么足够用了。所以说我举这个例子，你觉得文案还难吗？你围着用户刚需来写，其实文案简单的比说话还简单，是吧？最近啊，我就在做这么一件事情，就是要建立自己的一个文案这个兵器库啊，因为我现在一直支持就是商业方面的一些个东西啊，因为我的文案水平还可以啊，很多市场部啊、创意之类都会把客户交给我，让我去给优化一些标题，但是我感觉自己很累哈，每天都思考那些东西也不行，所以说我打算做这么一件事，就是2016年哈，就是建立自己的一个文案兵器库哈，比如说我把文案效果按力度来分等级哈，然后从中挑出最关键的一些个驱动引擎，那么分层的去放在兵器库里。那么如果说我这个兵器库做完之后哈，那么我就直接可以把这个比如说领导给我 KPI 啊当做敌人了哈，那么我高的 KPI 就要用炮去轰哈，低 KPI 用砍刀。那么而这正是我第3点刚才说的，文案本身它也需要去试错调优，然后得出一个不一定是科学的一个力度哈，然后在业务目标的一个驱动下做高效运行。这是我2016年的一个主要的一个工作目标啊，这是我优化我自己的一个就是工作方法啊。当然了，这个文案虽然很简单哈，但搞不好却能亡国。那么比如说哈，国共时期哈刚才举了毛泽东的一个例子，国共两党同争一块地盘，那么国民党很有钱哈，实力雄厚，那么共产党就是一个小米加步枪哈，穷得要死。那为什么共产党硬生生把国军挤兑到这个台湾去了？那么其实文案它是一个关键驱动元素了哈。那么好的文案一定要走心，是吧？那么共产党恰好招聘了很多文案高手啊，比如说刚才说的打土豪分田地，是吧？对于当时的农民来说，他太反直觉了，很具有鼓动性，是吧？那么国民党这点就差强人意了，那么天天的喊三民主义，那么文案啊动不动就是文言夹杂哈，我听都听不懂，他怎么能走心呢？还有一点很搞笑哈，就比如说在冲锋的时候啊，共产党会说什么同志们跟我冲，是吧？而国民党说弟兄们给我上，抓活的，是吧？每人赏2两大烟土。那么文案你没走心哈，久而久之品牌就跑到台湾去了，是吧？那么最后一点哈，我来讲一下这个运营人的一个价值哈。我原来哈一直在吐槽这个运营，说运营是什么站街女哈，是怨妇啊，就是因为啊，在很多互联网公司，我们重视用户价值，重视业务价值，唯独没有人去重视运营人自己的一个价值。那我在7年的一个工作时间里哈，我跳了大概4家公司，那么其实都卡在了一个涨薪上，尤其是这个从事这个运营的这个前4年的时间里哈，我每年其实表现都特别好，都是最佳员工。每年领导都会给我发一个电饭锅，那么高端点的哈，他会给我发这么1-2千块钱的一个奖金哈。然后哈，到合同要到期要续约的时候，领导经常会鼓励我说：“韩立，你是一个能力强的人，加油，好好干，是吧？”我说好啊，我说领导，然后领导就说你出去吧。我说我没啥事，我说咱们再唠一会儿吧，是吧？领导没接茬，那么我说那啥，我最近手头啊有点紧，你看能不能涨点？领导说不是给了你一个电饭锅吗？那么我说涨点工资呗，是吧？我当时正要哭穷哈，领导啪的一下就把显示器摆在我面前，说你看看，咱们的销售今年能把销售额比去年翻一番，那么这些人才是要涨薪的。那么你一个基层运营人员，你涨个毛线啊？那么搞得我是哑口无言哈，心里说，那么你家房子没地基是吧？那么于是我只有靠跳槽来去涨毛线了，是吧？所以说我们早期的那一批这个干运营的哈，基本上是没有什么尊严可讲的。很多互联网公司就是过度的去重视产品，重视销售哈，甚至于去重视市场，他唯独去忘了运营人自己的一个价值。而我们工作的主要目标就是用户价值和业务价值，是吧？所以说你们啊，大家呢可能赶上了一个好的一个时代哈，因为用户变得他越来越聪明了，就像开头所说的，产品涨潮、运营护驾的时代即将结束，毕竟皇帝要开始轮流做了，是吧？那么所以说
2016年，他是运营人乱世出家人的一个阶